现在演唱会很多人都会要租神机，把偶像拍得帅帅美美的。那我们今天就来到游乐园来实测看看它的功能够不够神。首先来一个云霄飞车测手机抗震度，毕竟见偶像难免心情激动。好的，我们来看看我的人会不会比这只手机还要再更抖。哇塞，记者抖到不行，但画面似乎蛮平顺的，轨道轨迹完整记录。再来挑战海盗船 ，AI 笔圈起来，其他人通通 out。魔王等级远拍摩天轮，手机1倍、20倍、1倍、20倍，怎么调都能对焦，好像真的有点神哦。那模拟演唱会呢？各位准备好了吗？是不是觉得距离好近？其实是远焦镜头啦，周围暗暗的，该亮的地方一样清楚，收音还能跟着追焦。不说动来动去也没关系，一次拍100张，总能找到最帅气的。想当然，这种超强拍照功能，在追星族的高追求中，自然衍生出了出租服务。演唱会外面就有摊贩，像是三星 S25 Ultra， 不止主镜头2亿像素，还能远焦收音。vivo 200 Pro 拥有 4K 120帧慢动作摄影，小米15 Ultra 则能靠1寸感光元件拍出超美光影，日租500到800元不等，抢用100元价换到偶像回忆。有合作的话，你可以看到他们可能在旁边的摊位呢，会有个叫出租租借，让你试用。那现在呢，其实外面坊间呢也有人呢在所谓的做这个出租。现在其实很多人呢也因为想去看演唱会，真的呢会去买。手机功能日渐强大，搭上 AI 感测多种镜头变化，成功创造演唱会的外溢商机。刚才这人超评了，真才报道。